那个小熊猫也去参战了。哎呦！好不好看？那边也有。怎么不换一个？这下终于可以爬了，没有人挡他。他这下爬上去了。没有人挡我了。是吗？而且猫说这个是我的地盘，就是我不能上去。看到了，哟哟哟，哇，好厉害！哎，打小熊猫去了，这好灵活呀！快看，它打小熊猫去了。哎，快点看，要下去，小熊猫去。好惨，好惨，哎。还有，他咬着他的那个脑壳，就确实哦，走了，换一只，惨败。